礼拜三台风还没有靠近，所以依旧是典型的夏季天气，高温再加上午后的雷阵雨。午后雷阵雨的范围比较偏重在北部地区的近山区和山区，以及在嘉义南投一带。那么其他地方不太会下雨，其他地方都是多云到晴。到了礼拜四的时候，这时呢，在北部地区开始会有一些零星的降雨，但是零星2个字就代表雨真的非常非常的少，台风的外围水汽带进来的。而这时候呢，在中南部地区山区也要注意有一些局部的午后降雨，而其他地方天气的变化并不是特别的大。一样要提醒的是，在礼拜5还有礼拜6，台风呢虽然直接登陆的机会并不是特别高，但是整个外围环流很大，所以全台湾都容易会下雨，尤其在整个中部以北地区要注意这雨势有可能会来到大雨、豪雨，甚至来到豪雨级别以上的强降雨。特别提醒的就是在台中以北地区的山区有机会来到大豪雨级别以上的降雨，而南部地区、东南部地区呢也要注意大范围面积的大雨有机会会出现，而西半部地区的离岛同样都是有雷雨还有强降雨的讯号的。到了礼拜日的时候，台风开始逐渐的远离，而这时这一波台风虽然不会带来很明显的西南气流，但是依旧吹的是西南风，所以南部地区有短暂的降雨，其他地方水汽还很多，也是有局部降雨的可能性。另外要提醒的就是礼拜5台风靠近的时候，花东纵谷一带、金门容易出现焚风，礼拜6花东纵谷同样有焚风。好，接下来关注巴威台风持续逼近哦。最新云图显示，这台风眼非常的清晰完整，暴风半径也很大，大家都很担心这一次台风会带来严重灾害。其实剧烈天气也在亚洲各地造成了灾害，像是在湖北，因为龙卷风已经有至少11个人死亡。从最新卫星云图可见，巴威台风的风眼又圆又清楚，暴风半径达到350公里，整个云系厚实完整，一路朝西往台湾方向逼近。沖縄と台湾付近、この辺りを通過するような予報円になっているので、10日の15時の段階で非常に強い強さなんですね。はい。で、11日の15時、ここでも非常に強い強さということもあるので、非常に強い強さを保った暴風域を伴って。沖縄付近，不少民众透过地球直播看到巴威巨兽般的身影后，纷纷惊呼实在太震撼，甚至喊出宁可不要放台风假，也不希望巴威侵台带来灾害。只是巴威还没到，亚洲各地却已经接连传出灾情。强风猛力吹袭，店家的玻璃门不停被吹开又甩上，吓得民眾驚聲尖叫。不少店鋪停電，室外的帳篷雜物也被整個吹走。尋晚8點幾，湖北黃岡市區出現歷史罕見嘅 EF2級龍捲風，最高風速達到時速217公里，即係可以將大樹連根拔起嘅強度。印度同樣遭到季風豪雨侵襲，道路變成小河，山崩還一度阻斷高速公路。5 children were among at least 6 people who died in Mumbai as monsoon rains caused devastation across parts of India. They were killed when their home collapsed as a result of the heavy rain. Across the country, there have been landslides, widespread flooding, and disruption to flights. 而在孟加拉罗兴亚难民营也因为连日豪雨发生山崩。巴威持续朝台湾逼近，周边国家却已经率先遭到极端天气重创，也让外界更加关注这场风暴接下来的发展。TVBS 新闻综合报道。而针对巴威台风，气象署预估在星期5、星期62天会是最接近台湾的时候。为了防灾，航港局跟海巡署宣布，在海警发布前的12个小时，近岸12海里海域必须要净空。如果被劝离2次不走，恐怕会被直接禁止进港。而龟山岛的赏金船也赶在变天之前出海，明天下午就要回港访台。大家尽量做好，移动过程中脚步放慢。蓝天白云好天气，不少游客赶在变天前搭船出海赏金，而且不止绕龟山岛周围也登岛。巴威台风逐渐接近台湾东北，记者所在的龟山岛呢，目前您可以看得到，还有不少的娱乐渔船在逐渐登岛。那今天的整个海象呢，算是相当的平稳，还没有受到台风外围环流的影响。有没有看到9点钟方向那边有土石坍塌？因为上个礼拜因为受到豪大雨的影响，龟山岛进洞上方的土石经不起大雨的冲刷，所以它整个崩塌掉落下来。东北角上周才遭到大雨侵袭，如今强台巴威紧接在后，赏金业者不敢大意，因为这很可能是台风暴风圈来临前的最后出海机会。8号下午就要全面回港进行访台。但是原则上，我们的船班跑到明天上半段，下午的时候就直接
我们船只都到集中起来，就没有出来。入港做防台吗？对，防台准备了。气象署预估，这次风王巴威台风周5、周6会最接近台湾。航港局也联手海巡署宣布，在海警发布前12个小时，近岸12里海域必须全面禁空。如果被海巡劝离2次还不走，恐怕直接裁处禁止进港。台风来势汹汹，相关单位紧绷神经，全面严防。周3海巡署人员固定休岛，然而台风逼近，周4、周5是否还需要派员登岛巡逻，都得看台风的最新状况。TVBS 新闻简大陈卢乔欣宜兰采访报道。好，这巴威台风真的是来势汹汹，目前最新的预测路径有出现一些什么样的变化？要把时间交给宣彤。好，谢谢嘉璐。强台巴威呢，在过去的6个小时有略微的减弱，现在距离我们大概有1930公里。而在稍早的时候呢，它还是一个近中心风速60公尺的强台，而在现在呢，它是一个近中心风速58公尺，但是依旧维持强台的程度。但即便如此，因为在它的前面还是一大片的暖水区，所以在明天还有可能微幅的调整它的强度，还有可能再进一步的来增强。什么时候有机会减弱呢？就是它北转靠近台湾的时候。因为这里的暖水相对是比较低一点点的，同时呢又有干空气的挹注，所以强度会略减。但即便它略减，它依旧是一个近中心风58或者是51，还是一样达到一个强烈台风等级，靠近台湾的机会是最高。所以呢，全台湾依旧要小心这一个强烈台风带来的影响。再来要看到的是它7级风暴风半径依旧维持350公里，所以即便它不登陆，依旧为整个台湾都会带来降雨。我们来看到目前气象署给出来的路径图，包含其他各国气象单位给出来的路径图，虽然不登陆的机会来得比较高，但是从台湾的近海一直到宫古石原的中间通过的机会是比较高的。所以当它通过的时候，你看整个台南以北呢，依旧是罩住7级风的暴风圈里头，所以风雨依旧不小。而照着这一个时刻表来讲的话，7级风暴风半径碰触到海警线时间，预估是来到礼拜5的中午，往前推24小时，维持7月9号礼拜4的白天，有机会就发布了海上台风警报。而在碰触到陆地的时间，则一样是在礼拜5的傍晚时刻，往前推18小时，依旧有可能是在7月9号礼拜4晚上的时候发布陆上台风警报。所以海上还有陆上台风警报，虽然都有可能在礼拜4的时候会齐发，但是呢，礼拜4的时候其实风雨并不是特别的强，直到礼拜5的中午之后呢，降雨以及风才会进一步的来增大。我们来看气象署目前给出来的图资，可以看到在礼拜5的凌晨5点的时候，虽然这时北风已经下来了，但整体的外围水汽还不是特别多，所以台湾天气不会受到太大的影响。一直要等到礼拜5的下午2点的时候，开始风速增强，同时外围的水汽也让北部地区呢带来比较不稳定的天气。而到礼拜6凌晨2点的时候，甚至呢受到一些地形抬升左右，在中部以北地区的山区呢，就有可能会达到豪雨级别以上的降雨。所以从目前的降雨状况，中部以北地区是最需要严加戒备的。而在台南以北呢，降雨也会进一步的来增多，时间落在礼拜6的时候会更加的明显。好，针对在礼拜5、礼拜6在哪些区域这个风雨的状况，可不可以再给我们更详细一点？洪枕还有大家都非常关心放台风假的可能，目前已经有一些端倪了吗？再把时间交给你。好，至于到底会不会放台风假，当然他发布了陆上台风警报的时候，就会有24小时的雨量预估，所以现在看当然还是有一点早，但是我们可以从这降雨的状况来讲，在礼拜5的下半天呢，这时风雨就会增加的非常的明显。礼拜4之前都是属于典型的夏季天气形态，即便礼拜4台风再靠近，但是也只有东北部地区有零星的降雨，中南部地区的山区午后的降雨。而礼拜5、礼拜6刚刚说了，在礼拜5的上半天天气还不会到特别的差，但是礼拜5的傍晚的时候，暴风圈碰触到陆地，整个东北部地区的降雨就会进一步的来增多。所以在全台湾都容易有豪大雨之外，在台中以北地区还有山区要小心有豪雨级别以上的降雨，甚至有可能来到大豪雨或者是超大豪雨。什么时候远离，则是要等到礼拜日的时候。所以礼拜6一整天天气都非常的差，礼拜5下半天也是。而至于花莲，虽然降雨没有北台湾来的这么的显著，但是花莲万里溪的蓄水量已经超过60%，需要相关单位严加注意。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